沉默之际，已熟悉情节，莫非是对你不够了解，还是必要的空白时间才够两人沉淀？初识甜品，一旦想倾斜，假装繁忙，却放错了片，同一份甜甜，两分味觉，习惯不妥协。对视少了感觉，归咎着亏欠，默契和距离越来越远，锋利的刀尖刺破我们曾经以为的那些。太多的画面重叠，重演重写，而此刻我却被迫成长，成年成全，冠冕堂皇的灰色光线，原来不过在铺设分开的前言。你自由自在出演，出圈出界，而此刻我却独自默认，默念默写，肆无忌惮过。